我跟你描述一个灵魂，它拥有不懈的青春，每当夜色降临就会静静歌唱，它唱着一个新鲜的故事，里面的人们相互微笑，是不是每个夜晚都要这样，为了爱去用清醒交换呢？还别哭，美丽世界的孤儿，可我的心，我的家在哪里，在哪里呢？我的朋友，静静地听，有个声音在说爱你。